当每一个晨曦出战，我们致敬第一缕阳光。当每踏出坚实的一步，我们致敬时代前行。铁与铸，爱与美，我们致敬美好，我们致敬生活，致敬青春，致敬山河，致敬岁月，致敬热土，致敬祖国。安全的土地交给边疆百姓，在就是我们少数民族心中的家乡。忠于信念的人们最可敬，承载着儿时的梦想，我穿上了军装，追梦的路上我从未停止过攀登的脚步。有没有信心？信哪怕是牺牲，哪怕是付出你所有的代价，包括生命，你也要顶上去。为国家，为老百姓做事呢，他们心里很满足。这里，新祖国和人民发誓，我们时刻准备着。